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再次带我们来到神机时刻的时间。主，我们感谢你。同样的，现在我们把这段时间分别为圣在你的手上。主，谢谢你，我们愿意把心安静下来，对准你，然后来听你今天想要对我们说什么样的话语。耶稣，我们感谢你，因为你知道我们每一个人所顾念的，不论是有的是期待，有的是担忧，有的是害怕，有的是会觉得在等待。主，谢谢你，在这个时间，你来透过这个荧幕，穿越每一个全世界需要听见的人，你来对他们说，他们及时听到需要的话语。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我们把这个时间奉上给你。然后很开心，今天我们一样要来分享我们的神奇时刻的见证。然后在上个礼拜的时候，就是我们有分享到有人的肩膀跟手就是会有不舒服的状况。然后正好我们有一个弟兄姐妹在神奇时刻的当天早上，播出的当天早上，然后他就是肩膀脖子那边闪到，然后觉得很疼痛。然后没有想到在晚上听到神迹时刻的时候，有一段听到神要医治肩膀到手的部分，就在神迹时刻之后，他的闪到的问题完全得医治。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总是连这么小的事情你都看顾，谢谢主。然后同样我们有弟兄姐妹有分享，他说感谢赞美主，在当天听到神迹时刻，他们说心情有一点软弱，然后呢，在软弱的时候，他来听神迹时刻，他发现他的心里有很明显的舒缓，所有紧张的肌肉跟酸痛都可以松弛下来。他非常的感谢耶稣，感谢主，然后将这个我们的荣耀都归功在我们主耶稣的身上。谢谢耶稣。然后再来，我们还有一位见证，然后他是在分享的时候是在去年的12月31号跨年的期间。那个时候呢，他妈妈突然跟他讲说，他好像乳房上面有肿块，然后当下他非常的紧张，因为妈妈在3年多前的时候，也因为另外一边的乳房因着乳癌有做开刀切除的手术。然后那时候呢，他就开始赶快把自己的心思意念对准神，然后带着妈妈一起宣告，在耶稣基督里，我是神的义。然后当他们对准耶稣的时候，然后开始他就平静下来，为妈妈来按手祷告，然后奉耶稣基督的名命令这个症状完全离开。然后接下来他就开始看着我们的影片，还有听着我们恩宠教会新的恩典诗歌的放手。然后他很感谢，因为他觉得歌词很安息，旋律很放松，他的日子就像一如往常一样慢慢的进行。结果在今年新年呢，因为本来是12月31号1月20号的时候，他妈妈若无其事的微笑告诉他，那个乳房的肿块完全消失了。阿们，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主，我们感谢你，你总是这么的好，就是在我们还没有预备的时候，你就已经把那个医治、那个方法、那个方向赐下来给我们了。谢谢耶稣，谢谢耶稣。然后今天我们也很开心，因为我们又有全新的恩典诗歌了。这首诗歌的名字叫做被爱。谢谢耶稣，因为我们是被爱的，在耶稣基督里面，天父爸爸非常的爱我们。然后同样的，这个经文的出处是来自于诗篇139篇。谢谢耶稣。然后同样的，我们现在可以一起打开我们的手机，将我们的经文出处，我们可以把神的话一字一句然后宣告出来，可以跟着我念一句，大家一起宣告来。谢谢大家。好，来自于诗篇139篇1节开始。耶和华啊，耶和华啊，你已经鉴察我，你已经鉴察我，认识我，认识我。我坐下，我坐下，我起来，我起来，你都晓得，你都晓得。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我行路，
我行路，我躺卧，我躺卧，你都细察，你都细察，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耶和华啊，耶和华啊，我舌头上的话，我舌头上的话，你没有一句不知道的。你没有一句不知道的。你在我前后环绕我，你在我前后环绕我，按手在我身上，按手在我身上。这样的知识奇妙，这样的知识奇妙，是我不能测的；是我不能测的；至高，至高，是我不能及的；是我不能及的。我往哪里去躲避你的灵？我往哪里去躲避你的灵？我往哪里逃躲避你的面？我往哪里逃躲避你的面？我若升到天上，我若升到天上，你在那里；你在那里。我若在阴间下榻，我若在阴间下榻，你也在那里；你也在那里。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飞到海极居住，飞到海极居住，就是在那里，就是在那里。你的手必引导我，你的手必引导我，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我若说，我若说，黑暗必定遮蔽我，黑暗必定遮蔽我，我周围的亮光必成为黑夜，我周围的亮光必成为黑夜。黑暗也不能遮蔽我，使你不见；黑暗也不能遮蔽我，使你不见。黑夜却如白昼发亮，黑夜却如白昼发亮。黑暗和光明，黑暗和光明，在你看都是一样，在你看都是一样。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我的肺腑是你所造的。我在母腹中，我在母腹中，你已复庇我，你已复庇我。我要称谢你，我要称谢你，因我受造奇妙可畏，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作为奇妙，你的作为奇妙，这是我心深知道的，这是我心深知道的。我在暗中受造，我在暗中受造，在地的深处被联络，在地的深处被联络。那时，我的形体并不向你隐藏，我的形体并不向你隐藏。我未成形的体质，我未成形的体质，你的眼早已看见了，你的眼早已看见了。你所定的日子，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度一日，我尚未度一日，你都写在你的册上了，你都写在你的册上了。神啊，神啊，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你的意念向我何等宝贵，其数何等众多，其数何等众多。我若数点，我若数点，比海沙更多，比海沙更多。我睡醒的时候，我睡醒的时候，人和你同在，人和你同在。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将我们带到这个世界上来，在我们还没有来到这个世界上的时候，你的爱都已经显明了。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好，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耶稣，对着你，孩子向你宣告，我已经因信称义。哈利路亚，谢谢耶稣，因为我是义人，我的受造就是奇妙可畏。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无论未来的日子如何，我知道所有一切的安排你都已经为我预备好了。谢谢耶稣，主，我们感谢你，也是因着我是义人的身份，我可以在这里，我可以领受你的医治，我可以领受你的供应，我可以领受你的丰盛，我可以领受你的喜乐。谢谢耶稣，这一切不是因着我的行为，乃是因为我已经因信称义。哈利路亚，谢谢主，谢谢主，谢谢耶稣，你这么爱我们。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接下来我们一起用我们的新歌《被爱》，我们一起来对我们的主耶稣来敬拜。谢谢耶稣。
耶稣爱你永远不变，你知道吗？你在母腹暗中被造，他已保守。他造你的肺腑心肠，奇妙可畏。他已看见安排，都写在册上。耶稣爱我永远不变，我知道呀。我在母腹暗中被造，你已保守。你造我的肺腑心肠，奇妙可畏。你看见安排，都写在册上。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度一日。你向我的意念宝贵，叫我未来有盼望。我坐下，我起来，你晓得你看顾，我行路，我躺卧，大大蒙福，深深被爱。我往哪里去逃？躲避你的慈爱，在我前后围绕，安守在我身上。飞到天涯海角，你在哪里等我？无论我在哪里，你都与我永远同在，永远同在。耶稣爱我永远不变，我知道呀。我在母腹暗中被造，你已保守。你造我的肺腑心肠，奇妙可畏。你看见安排，都写在册上。你所定的日子，我尚未度一日。你向我的意念宝贵，叫我未来有盼望。我坐下，我起来，你晓得你看顾，我行路，我躺
深被爱的。无论发生什么事，你都是深深被爱的。无论发生什么样的事，你都是深深被爱的。无论你的老公爱不爱你，无论你的老婆爱你，你都是深深被爱的。无论你的爸爸爱不爱你，无论你的孩子爱不爱你，无论你的老板爱不爱你，你都是深深被爱的。因为是神爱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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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是你的终极被爱的目标，就是神已经爱你了，神已经爱你了。爱你的是神，他在创世以前已经拣选了你，已经爱你了，已经呼召你了，已经带你成圣称义，拥有完全了。他拣选你，他爱你，他呼召你，使你的荣耀。你可以打开你自己，我们不需要再假装，我们不需要假装我们是谁，我们不需要假装我们很强。当我们放下我们自己的时候，我们打开我们自己的时候，我们以为会看到赤身肉体的我们，但是上帝在瞬间就用他的荣耀遮盖我们，覆庇我们。当你放下你自己，你坦诚来到神的面前，上帝就给你荣耀的外袍，瞬间转化成荣耀的外袍。他用他的荣耀遮蔽你，你是荣耀的王子，你是荣耀的公主，因为神已经遮蔽你，是用他的荣耀，用他的荣耀遮蔽你。我们可以认真的做自己，我们不用讨好别人，你就是你，你就是上帝所创造的独一无二的。神爱你就够了，神永远爱你不离不弃，有神爱你就够了，因为神的爱永不改变。即便你做你自己的时候，神还是爱你，神用你的本相来爱你，因为神早就知道你是谁，你的心思意念都在神的手里，神知道你的心思意念，神知道你所求所想的，他造你的心肠肺腑。对神来说，你的每一天都已经写在他的册子上了，即便你未来的日子都已经写在他生命册上了。没有什么你打开的时候对神会太惊讶，上帝每一样都知道。你就跟神说，上帝，我就是这个样子，我请你接纳，我知道你已经接纳我了，我知道你已经完全接纳我了。耶稣，我愿意放下我自己的人设，我自己的想要在人家前面呈现的那个样子，我要用真实的自己来到你的面前，因为我知道你爱我，我知道我的身份是谁，我是义人，我是神的孩子，我是神的王子，我是承受产业的，我可以真实的做我自己，那是你神，你创造我本来的样子。也许别人不喜欢我，但没有关系，神你，这就是你造我的样子。谢谢耶稣，你叫我未来有盼望，你是叫我未来有盼望的神，因为你所赐出人意外的平安，要叫我的未来是有指望的。谢谢耶稣。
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然后我们刚刚有我们的领袖团队在敬拜的时候，他看到一个画面，他说他看到我们回转像小孩子一样，很开心，无忧无虑，然后在草地上奔跑。虽然就算旁边的草地有一个悬崖在那边，可是他看到的画面是耶稣，他是用非常慈爱的眼神一直看着孩子，然后在孩子的身边，所以这个孩子他完全的感到非常的安心，就算奔跑也不会有担心掉下悬崖的时候。然后我们在领受的地方，我们有在马太福音18章，因为耶稣有在里面说，就是我们要回转像孩子一样。在第4节有说到，所以凡事变得像这小孩一样谦卑的，就是天国里最大的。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也许我们有很多人时常会有一个问题问说，主啊，我不知道我该怎么做你会开心。主啊，我不知道如何做，然后我可以跟你很亲近。我也不知道我该怎么样可以活出就是我是那个义人的身份。如果你有这些很多的疑问曾经在你脑海中飘过，但今天耶稣他要亲自对你说，孩子，其实很简单，因为你就是我的宝贝孩子，就是单单的回转像个孩子一样。现在如果可以的话，我们每一个人可以将自己的眼睛闭上，然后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来带我们现场每一个人，在那个意象当中看到自己是孩子的样子。每一个孩子都有每一个属于你不同的，有的人很可爱，有的很甜，有的很漂亮，有的很帅气，有的看起来好像傻傻的，然后有的人看起来很天真。但耶稣他看你每一个人，他说，孩子，你都是独一无二的，你都是独一无二，而且这个世界上面没有第二个人可以复制你，因为你是我独一无二的创造。孩子，你不要担心，现在你就看着你的画面，这是我在意象中我和你一起的。你看到你自己是孩子的样子吗？现在我要带着你，你只要就像你画面中这个孩子一样，无忧无虑，平安快乐。因为我会牵着你的手，不用担心，不用担心我会放掉你的手，也不用担心你的小手怎么拉我的大手，因为耶稣他是用大大的手紧紧地握着你，引导你走前面的路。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谢谢你这么爱我们，你将那个属于单独我跟你的那个画面，在今天你封印在我的心里面。谢谢耶稣，我愿意学习回转向那个孩子，单单来享受你的爱。谢谢主，谢谢耶稣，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感谢神，我们回转像小孩子，就是我们还没有被这个社会蹂躏之前的小孩子。我们没有担忧，没有害怕，因为我们不知道什么是忧虑。我们快要过年了，我们会回家，或者有人因为疫情的关系没有回家。你担心别人怎么看你？也许你的家人会问你说，你的工作好不好啊？你的感情如何？你的老公怎么样啦？你的老婆怎么样了啊？你今年有领到什么年终奖金吗？你有羞愧的感觉，
因为你觉得你自己做的不够好，因为你觉得你的爸爸妈妈也许会对你失望。但是我要奉耶稣的名祝福你，上帝不会让你被失望，因为神是叫你抬起头来的神。即便环境看起来你过得不好，人看起来，你自己看起来你都过得不好，你很担心你的爸爸妈妈会伤心，但是上帝说他会保护你，他会把该说的话放在你的口里，然后他会改变你的爸爸妈妈的心思意念，让他们关心，不要担心你，让他们看到你就喜爱你。上帝要把爱你的心放在你的家人的里面，让他们看到你就爱你了。所以你不要担心，你该回家你就回家。上帝要祝福你跟你家人的关系，你们的钱是够用的，不要担心你的钱不够用，因为你得获财的能力是从耶和华而来的，是上帝要亲自给你红包，是上帝会给你红包。即便你公司的老板没有给你很多，但是上帝会自己给你，上帝会从别的地方补你，所以不要担心。奉耶稣的名，我要祝福你们跟你们家人的关系，不管他们问什么样的问题，你都有智慧可以回答，因为上帝已经把一个信任，把一个相爱的关系放在你们的当中了。谢谢耶稣，你是使人和好的神，谢谢你要使我们与家人团聚，谢谢耶稣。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我们领受团队有领受到，就是每个人他会有各自不同的生活、不同的经历，然后面对不同的道路，神他都依然在身边，不会远离。今天神要对你说，尤其如果你常常觉得我是不是要怎么努力才可以讨神的喜悦，今天神要对你说，他不是靠交换条件来换得他的，因为耶稣他是自己愿意上十字架为我们受死，为我们复活，然后要赎回我们，为的就是他陪伴我们这些宝贝的羊，是他的羊是不会落下的。然后在领受的经文当中，在马太福音18章12到14节，一个人若有100只羊，一只走迷了路，你们的意思如何？他岂不撇下这99只，往山里去找那只迷路的羊吗？若是找着了，我实在告诉你们，他为这一只羊欢喜，比为那没有迷路的99只欢喜还大呢。你们的在天上的父也是这样，他不愿意这小子里失丧一个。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如果现在你总是觉得你很像那个孤儿一样，你觉得你好像走到哪里好像都要被丢弃，在你没有被丢弃之前，你就已经自己担心伤害而要拒绝这一条路。你常常一直觉得我不知道该怎么办，但今天耶稣告诉你说，孩子回家吧，在耶稣基督里，孩子，我这里就是你的家。阿们。你知道我不断的在你的身边，我一直在你旁边，我追寻你。你回到家的那一刻，
所有的天国都为这一刻而欢呼，因为你是我重价赎回的。孩子，你要知道你的身份，你的尊贵，你不是孤儿，因为在耶稣基督里，耶稣已经为你承担，单单为了你上十字架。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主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为了我们2000年多年后的我们每一个人，你为我们受死，你为我们受鞭伤，你赎回我们的身份，就只是单单我们只要相信你，我们就可以因信称义，我们可以享有所有一切义人的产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也许现在有很多的挣扎，但主，我现在愿意，我对你说，主，我愿意，我愿意回家。主，我愿意，因为我知道我不再是孤儿，我是那个尊贵的王子，我也是那个宝贝的公主。谢谢耶稣，我相信，我把我的手举起来，因为你亲自牵着我的手，你说你要带领我走。当我走累的，你还会将我抱起来，因为你舍不得我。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谢谢你这么爱我们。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阿们。上帝说你不是羞耻的，你不是不好的，相反的，你就是见证，你是我的见证。你不需要说什么，你只要活着，你只要很开心的做你自己，你就是荣耀的见证。因为是我的荣耀复辟你，是我的荣耀正在复辟你，所以当人来看到你的时候，看到的是我的荣耀。所以你不要低头看你自己，你要看的是上帝。当你看耶稣的时候，你就成为那个荣耀的反射，神的荣耀就会复辟你，人就会看到神的荣耀在你的身上。你只要活着，你只要做你自己，很开心，就是荣耀的见证。上帝说你不用特别要讲什么见证，你就是见证，你已经是见证了。你的家人看到你，他就会看到，哇，有一位神这么的照顾我的孩子，这么照顾我的爸爸妈妈，这么照顾我们的家。人看到你就会看到耶稣，因为你就是见证了。上帝说你不要担心你要说什么话，不用担心你表现得好不好，你已经是见证了。谢谢耶稣。圣经说我们的神是开心的神，他给我们的是荣耀的福音。即便你在患难中，当你开开心心的时候，你就是在见证荣耀的福音。因为我们的神给我们的福音就是荣耀的福音，你就是开心，因为我们的神是开心的神。诗篇144篇那边有写，如果是原文，他讲的是你是怎么样的一个快乐的人呢？什么是快乐的人？就是有耶和华当你的神，你就是个快乐的人。你快乐是因为神是你的主，是因为你有一位神，他叫耶和华，是因为耶稣就是你的神，你的主，你就可以快乐起来，他就是你快乐的理由。你不需要领到很多年终奖金你才可以快乐，你有这位神你就快乐的，因为他是快乐的神，所以你是快乐的孩子，你们是快乐的家族，我们是开心的家族。我们有神成为我们的主，我们就开心了，我们就开心了，我们做什么事都开心，因为那是我的决定，不是环境的决定，那是我的决定。我决定活得很开心，因为我的神很开心，我很开心。谢谢耶稣，谢谢你使我很开心，这是我的意志力所决定的。无论发生什么事，我就是很开心，因为我就是你荣耀的见证。
我传的是荣耀的福音。谢谢耶稣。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我们在领受团队有领受到，因为现在就是在末世的时代，末后的时代，所以有很多的环境动荡，不论是经济或者是瘟疫，就是疫情，很多人会因着眼前的环境的动荡，然后开始有惶恐不安。然后我们在领受的经文当中，在腓立比书4章11节到13节，我并不是因缺乏说这话，我无论在什么境况都可以知足，这是我已经学会了。我知道怎样处卑贱，也知道怎样处富足，或饱足，或饥饿，或有余，或缺乏，随事随在，我都得了秘诀。因为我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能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也许你会觉得这一阵子那个心里面总是有一个恐惧，可能会随着周边人的说话，或者是随着新闻。今天耶稣他要告诉你说，孩子，我要除去你心中的恐惧，因为你已经因信称义了。所以不管未来有什么样的事情，我们都能从容不迫，因为我们会越来越明白，我们知道我们的身份，神已经胜过了世界，而且他大过这世界。所以也是因为我们的身份，我们因信称义，我们是万王之王的儿女，所以我们不用担心任何的供应，任何的安全问题，因为随时随在我们都得了秘诀。如果现在有的人会觉得你会有担忧的，我们在领受当中，我们可以一起来看着我们一起宣告，在诗篇91篇2章，我要论到耶和华说，他是我的避难所，是我的山寨，是我的神，是我所倚靠的。他必救你脱离捕鸟人的网罗和毒害的瘟疫，他必用自己的翎毛遮蔽你，你要投靠在他的翅膀荫下，他的诚实是大小的盾牌。你必不怕黑夜的惊骇，或是白日飞的箭，也不怕黑夜行的瘟疫，或是午间灭人的毒病。虽有1000人扑倒在你旁边，10000人扑倒在你右边，这灾却不得临近你。哈利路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我奉耶稣基督名宣告，现在所有在我心里面那一切让我恐惧的，我担忧的，我害怕，但我现在可以因着耶稣基督来你的名来宣告，因为你说虽有1000人扑倒在你旁边，10000人扑倒甚至在我的右边，这灾却不得临近我。谢谢耶稣，因为我们是万王之王的儿女。谢谢耶稣，你已经设立了保护。谢谢主。然后我们在里面还有另外一个的领受，很多人就是在疫情当中在家的时间可能变比较多了，有的人看起来会觉得好像很担心或很害怕，可是今天神要告诉你说，在任何情况，孩子，我都已经为你预备了出路了。也许你的眼前看起来是危机，但是因为你有我，因为有耶稣基督，神是可以将那个危机变成转机了。主，我们感谢你，主，谢谢你，因为你总是有那个荣耀遮蔽我们。谢谢耶稣，因为我们在耶稣基督的里面。主，谢谢你，因着那个荣耀，我们可以全心用那个好的眼光来看着你。主，谢谢你，我们可以用，也许看起来在家的时间多了，可是我们可以多的时间可以陪伴我的家人，可以陪我的家人聊聊天，我也可以来打扫我的家里，可以让我的家焕然一新。主，谢谢你，在万人都在担忧当中，主，谢谢你，你来给我从全新的眼光，你让我们有那个恩典的新的眼光。我们相信一切凡事都是好的，因为你为我们做预备了，所以我可以在安息当中，我可以多出来做很过去我从来没有做过的事情，我想要完成的事情，我梦想的事情。
在人家看似在患难当中，但我可以进入那个安息，因为你与我同在，你亲自来带领我。谢谢耶稣，谢谢主，你将那个平安放在我们心里面。谢谢耶稣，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好，现在我说一句，你们说一句哦。这灾必不临到我，这灾必不临到我。即便有万人倒在我的右边，即便有万人倒在我右边，千人倒在我前面，千人倒在我前面，这灾都不临到我和我的家，这灾都必不临到我和我的家。奉耶稣的名宣告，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这灾必不临到我的家，这灾必不临到我的家。奉耶稣的名宣告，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上帝，你化咒诅为祝福，上帝，你化咒诅为祝福，你化咒诅为祝福，你化咒诅为祝福，会有加倍的产业，加倍的产业，加倍的祝福，加倍的祝福，代替我所受的羞辱，代替我所受的羞辱。谢谢耶稣，谢谢耶稣，有耶稣称我为义了，有耶稣称我为义了，没有人可以控告我，没有人可以控告我，有耶稣已经为我而死，有耶稣已经为我而死，没有人可以定我的罪，没有人可以定我的罪，有耶稣已经为我，有耶稣已经爱我到底，有耶稣已经爱我到底，没有什么可以使神的爱与我隔绝。没有什么使神的爱与我隔绝。谢谢耶稣，我领受。谢谢耶稣，我领受。上帝要我们记得他的话，他说的话，为什么呢？他对你说的话其实已经写在你的生命册上了，即便你还没有看见，即便这些日子你还没有度过，但它一定会发生。在上帝的眼光，它已经是完成式，它已经是过去式了。你要记得神对你说的话，即便现在环境看起来不好，但是上帝对你说的话，就是可以立定你这一生指标的那些话语，它就是一个灵魂的锚，定在那个地方，使你的生命不会漂泊。神对你的应许已经写在册上，那是他对你生命中的应许，他计划你的每一天，在你还在母腹中的时候，他就已经计划了。所以上帝说，不要去看你的环境，上帝早就知道你每一天会遇到的事情，这不会对他太过的惊吓，因为每一件事情神早就知道了，在创世以前他就知道了。你每一天发生的事情，甚至你走错路，甚至你下错决定，他都是知道的。他知道你今天会在这里，他知道你会听到神迹时刻，他知道你，他知道你的身体状况，他知道你现在也许肚子在痛，也许你在害怕说会不会染了 Omicron， 神都知道。神要你定睛在神的话语，迎着他的鞭伤，你过去现在未来所有疾病都得医治了，这就是立定在天的话语。神用他全能的命令托住万有，你生命中的每一天都记在生命册上了。不要害怕，不要害怕你因为你的错误或是因为你的软弱，你没有办法进入命定。上帝说他连你的软弱他也知道，他知道你的一切，你坐下，你躺卧，你起来，他都是知道的，他都是知道的。所以你就是记得神对你说的话，记得每一句话，记得上帝对你说的话。你是谁？你是他的宝贝孩子，你是义人，他
他把所有的祝福都写在圣经里面了，你打开你就可以领受，你就把它吃下去，它就变成你的，变成你的生命，变成你的力量。谢谢耶稣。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就是我们有领受团队有领受到，是不是有的人就是你常常会有咳嗽、干咳，或者是有很浓的痰的咳嗽的问题，然后一直连带到你的气管、支气管，然后到你的肺部。如果你现在常常会有那种不自觉的因为天气的变化而咳嗽，然后你觉得很不舒服，有时候咳到你觉得你的胸腔的肺都觉得有一点疼痛不舒服的，现在你可以将你的手然后按在你常会有咳嗽或者是睡觉会有夜咳的问题都好，你可以按在你的喉咙身上，或者是你也可以按在你的肺、你的胸腔这边。然后我们一起来为我们的症状或你身旁的人一起来祷告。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主，谢谢你。我知道我常常会有咳嗽的问题，而且一咳我就觉得好紧张，然后我觉得很不舒服，甚至有时候咳到很用力，甚至我觉得我的胸腔跟我的肺都有点疼痛的状况。主，谢谢你，主，谢谢你。现在我把这一些症状我交到你的手上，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主，谢谢你，我愿意看着你，因为你说你的鞭伤，我的症状已经完全得医治。奉耶稣基督的名，现在我有任何关于有咳嗽的问题，或者是气管过敏的问题，还有我的整个的支气管到我整个的肺部的连接，我很担心很担忧的，现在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现在所有一切那个不属神的症状从我身上完全退去。哈利路亚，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主，谢谢你，谢谢你，因为你已经对我吹气了。主，谢谢你，我里面充满你的气息，我不用担心我有任何不舒服的症状。谢谢耶稣，因为你说你的鞭伤我得医治，我就是得医治，所以我不会再咳嗽，我不会喉咙痒，我不会觉得我的胸腔觉得很闷，会有疼痛的状况。谢谢主，谢谢主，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我们的领受团队有2个领受，就是有的人会不会常常觉得，我总是落人家一步，或者是低人一等，或是觉得我每次怎么努力，好像都没有做得很好，然后总是觉得好像输人家一截，然后会有那个担忧。今天如果你有这些状况的，然后神有在传道书9章11节要给你经文，我转而回顾日光之下，快跑的未必能赢，强壮的未必战胜，智慧的未必得粮食，聪明的未必得财富，有学问的未必得人喜悦，全在乎个人遇上的时候和机会。谢谢耶稣，主，谢谢你，哪怕我常常会有这一些自我定罪的感觉，主，谢谢你，但你看人不是像我们人看人一样看外表，你看的是内心。孩子现在重新对准你，奉耶稣基督的名宣告，我已经因信称义。主，谢谢你，我愿意重新用你的眼光来看我自己，我不要看我自己软弱，我不要看我自己愚笨，我不要看别人好像很有智慧，我也不要看别人好像超前。主，因为所有一切的机会其实都是你已经预备好了，
我只要单单的让我的心安息下来，我安静在你的胸怀当中。主，谢谢你，因为我是义人，所以不论我走到哪里去，你总是为我开启那一道门。我过红绿灯，你总是为我每一条路上面都是迎来的是绿灯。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因为我只要重新对准你，我不用担心我眼前所看的或者我自己能力，因为你总是看我是最好的。谢谢主。然后另外一个我们还有领受到的，就是很多人可能会有担心觉得很忧虑的状况。今天神在经文当中，在约翰福音14章27节要对你们说，我要留给你们一份礼物，那就是心灵的平安。我赐给你们的平安是这世界无法给予的，因此你们不必忧虑，也不要害怕。谢谢耶稣，谢谢耶稣。如果你会有常常担忧、害怕、惶恐或缺乏的人，现在你一样可以将你的手，我们一起按在我们的心上。谢谢耶稣，主，谢谢你，谢谢耶稣，你亲自将那个平安留给我们。这个平安是这个世界上面任何的人事物是没有办法亲自给予我的，因为那个平安是真真实实的，它就像一个未见之事的确据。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现在来透过荧幕，然后你透过我们触摸在那个心口上的手，你将你那个平安永留在我的心上。主，谢谢你，谢谢你现在奉耶稣基督名宣告，主，谢谢你，你已经亲自将那个平安那个确据放在每一个需要的人心中。主，谢谢你，你亲自让他们真实体验到你的那个平安是这个世界上面没有办法给予的。你让每一个人都可以完全安息，完全安息，因为知道你已经掌权，我有什么好怕的？因为我是万王之王的儿女，我是神他用话语创造宇宙的那个力量创造出来的那个儿女。谢谢耶稣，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亲自现在赐下那个平安。谢谢主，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亲爱的耶稣，谢谢你，谢谢你，谢谢你在神迹时刻当中，你亲自对每一个人触摸来说话。谢谢耶稣，你预备这个时间，然后你穿越时空，你穿越空间，你超越时间，你让每一个及时或不小心点开收听到神迹时刻频道的人，都可以因着你真真实实的话语，你让他们心灵被翻转，你让他明白他们是有尊贵的身份，你让那个一切担忧的疾病都因着你的话语得完全的医治。谢谢耶稣，谢谢耶稣，你继续祝福我们神迹时刻的时间。然后我们同样一样也欢迎大家，如果你在这段时间当中你因此得医治，心灵得恢复的，我们也欢迎你来分享我们的见证。然后我们可以把神的大能带到全世界每一个角落，让每一个人看到我们生命的人都可以因着耶稣的荣耀想认识耶稣。谢谢耶稣，谢谢主，谢谢耶稣，你这么的爱我们，你让我们如此被爱，非常非常被你宝贝的爱。谢谢主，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